家好，我的名字叫 Jim， 我是荷兰人，我在 Keats 学习中文。上个月我被北京大学录取了，我将去北大读 MBA， 我真的非常开心，我非常期待九月份开始一段新的生活。一年以前，我来到Kunming，我来到 Keats 学校学习中文。那时候我一句中文都不会说。我的梦想就是用极短的时间学会中文。现在我在学习 HSK 五，我准备下个月考 HSK 五。在 Keats， 我每天学习四个小时的一对一中文课。也许你担心这样学中文非常累，但是对我来说，我觉得很有意思，也很有动力。我每天早上七点半起床，快速地洗漱一下，八点钟我在学校吃我的早餐。每天早上八点半，我开始我的中文课。我认为每天的中文课像一段神奇的旅程，我和老师学习有意思的词汇，实用的语法和有深度的话题，这些都能帮我进一步了解中国文化。除了每天在 Keats 上课，我的课余生活也很丰富。你可能没有听说过苦命，但是我认为苦命是学习汉语最佳的选择。苦命是一个传统和现代相结合的城市，在这里你可以看到很多传统的建筑，学习中国传统文化。我喜欢在学校旁边的一个道馆里看书、做作业和朋友下棋、学习弹古琴。有的时候，我也喜欢在现代的咖啡厅里和朋友聊天、喝咖啡、看书、做作业，尽情地享受下午茶时光。学校附近有一家爱尔兰酒吧，学习汉语累的时候，我会去那里喝杯啤酒，看看球赛，吃个汉堡，也很放松。昆明不仅既古老又现代，而且充满了艺术气息。有的时候我会去爱维艺术馆看一个展览，那里有很多中国和欧美的艺术家作品展，非常美。来昆明以后，我也交了很多中国朋友，我们常常一起吃火锅，尝一尝地道的中国美食。昆明除了没有污染，有极棒的气候，我最喜欢的就是昆明有很多的高尔夫球场。在荷兰的时候，我妈一直让我学习高尔夫。来到昆明后，我有机会常常学习，并且练习打高尔夫球。在中国的这一年多时间里，最让我感到不可思议的就是微信和移动支付。在中国，你可以不需要带钱包，任何东西都可以用微信支付，微信真的很方便。我常常在微信上问我的老师问题，老师也可以在微信上纠正我的发音。你也可以用微信扫一扫就能骑上一辆小黄车。我认为共享经济是一个
100 Yanzhou 的课题。回顾我在 Keats 学习的时光，我真的非常喜欢学校的气氛，不仅仅是因为 Keats 的教学水平很高，更是无论老少，你可以问任何一个老师问题，即使他不是你的老师，这就营造了一种很浓的学术氛围。在 Keats， 我体验了纯正的中国文化，掌握了一门重要的技能，找到了志同道合的朋友。我相信通过在北大的学习，我会开启我人生的另一扇门，带给我更多的成长的机会。